高楼起火、森林火灾，看无人机如何变身空中消防员。炎炎夏日没有冰箱，什么方法可以让您喝上冰镇饮料？新闻大求真正在播出。哇，你可来了！我终于找着你了。什么事儿这么着急啊？明天又是我女朋友生日了，我快急死了，急死了，急死了！你女朋友的生日，又不是你的死妻，你这……我们在一起5年了，每一年她的生日都是我死妻。西西，生日快乐！我送你的生日礼物，喜欢不喜欢？这留着吧。亲爱的，你大拇指怎么受伤了？有事儿了，你的生日伟大呀！喜欢不喜欢？和你一模一样的哦。生日快乐！快拆开看看。喜欢不喜欢？喜欢不喜欢？来，把眼睛闭上。哦。不许睁开哦！你不是说你最喜欢小动物吗？我给你买了一只哦。Surprise！ 西西，生日快乐！我给你专门准备的生日礼物哦。我受不了了！哦。哥们儿啊，这真不是你女朋友挑剔，你说你送的这礼物太直男癌了吧？那你说我到底该怎么办啊？没事儿，包在我身上。等我。噔噔！你用这台无人机把一枚精美的戒指送到他的身边，他一定会感动得痛哭流涕。我明白了，我一定让他对我刮目相看。哎，那个再弄高一点，弄高一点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哎呀，小杰，这次一定会让西西满意的。哎，来了。亲爱的，我绞尽脑汁，终于想到了一个让你心满意足的礼物。快看，快看！哎，怎么回事？不对劲儿啊！小杰，小杰，你去哪儿呀？喂，你好，119吗？我刚刚用无人机监测到，
河滨路和王家路的交叉路口，向北的第3座楼发生了火灾。真是要感谢你，你呀可是今天当之无愧的灭火英雄。这个我可不敢当，真正的灭火英雄啊是无人机。无人机啊可真是高科技。哎，最近我们消防队啊也来了这么一个高科技的设备，能帮助我们灭火。哦，无人机还能灭火？接下来啊，我们就通过一个实验来看一看无人机是如何帮助我们灭火的吧。今年5月，广西省玉林市一存储塑料制品的单层建筑内突发大火，消防官兵出动2架无人机对火场进行侦查和监控，成功将火灾扑灭。今年3月份，云南省安宁市发生一起森林火灾，安宁市森林防火指挥部利用无人机迅速确定火点，提供给扑火队员到达火场的最佳路径，为快速扑灭火灾提供了巨大帮助。今年3月到4月间，辽宁沈阳公安消防支队开发区大队的2架无人机全天不间断进行巡查，在辖区内发现10余起火情。近年来，无人机已经被广泛应用于全国各地消防官兵的一线火灾现场，并且为成功扑灭火情提供了巨大帮助，进一步保障了消防官兵的人身安全。那么，无人机是怎样实现成功救火的呢？今天的新闻大求真，我们就带您了解一下这种新兴的消防神器。这里是长沙市公安消防支队特勤3中队，马上我们就来进行一场无人机的消防演习。你好，我是今天的求真实验员一诺。我们的实验小屋被搭建在了6米高的脚手架上，也就是说，一诺现在正处在3层楼高的位置。在房屋内，我们布置了简易的家具。安德鲁正在床上睡觉，待会儿暗藏的起火点会被点燃，模拟高层楼发生火灾的情况。这个就是可以进行灾情勘察并且实施救援的无人机。那它具体是怎么样应对火灾的呢？准备，3、2、1，点火！已经燃烧起来了，冒出了烟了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好，起飞吧。无人机是通过什么原理来找到火源的？我们这个是通过这个红外日像仪，根据这个起火点和环境温度的差异来找到这个起火点。我现在已经明显看到2个火焰状的轮廓了，而且是亮白色的，这个就是火源，对不对？对。这个280多度是什么意思？就是说在这个范围内，然后它的最高点的温度是280摄氏度。等于说现在无人机已经找到2个明确的火源了啊！火势越来越大，浓烟滚滚了啊！现在已经。我先开启无人机的气体检测功能，检测一下有没有产生对人体有害的气体。好，数字已经在这边出来了。好，我看一下，我们现在发现了4种有害气体：二氧化碳、一氧化碳、2氧化硫和氨气。现在一氧化碳出现了峰值374 ppm， 二氧化硫是145 ppm， 还有 PM2.5啊232毫克每立方米。火势还在增强啊，万分火急要怎么办？这个我们可以使用无人机抛投功能来挂载灭火弹实施灭火。
无人机利用自身携带的高科技装备，实现了寻找起火点、分析火灾现场有害气体，同时携带灭火球进行抛投，代替消防员完成了楼房灭火，表现得非常棒。主要的优势有以下4点。第一个呢，就是火场的侦查，侦查完了之后呢，传到指挥大厅，有利于布局和指挥。第二点呢，在高楼和消防车和消防人员进不了的地方，消防无人机可以快速的展开去观察以及救援。第三点呢，就是在消防产生大量的浓烟的时候，可以通过消防无人机呢搭载专用的那种气体检测设备，对人体有害的气体可以检测出来。第4点呢，就是在消防车到达以后，车辆要展开到110米的高度，还要很长的时间。当然，用无人机的话，我展开大概5分钟，我就可以到达火点。同时可以抛投一些救生用品，包括绳索这一类的。除了在消防领域的应用，这种无人机还应用于警用领域。它在罪犯抓捕、城市交通、反恐处突、群体集会、维稳巡检、山林缉毒以及边防巡警等方面均可以发挥重要作用。它究竟是如何协助民警执法的呢？我们继续来了解一下。一诺所处的位置是实验湖生态公园，在我身后这片树林里，上有乔木，下有灌木，地形复杂。如果犯罪嫌疑人隐藏在这样复杂的环境里，我们应该怎么快速精准地搜寻到他们？利用无人机真的会比人要快一些吗？接下来马上进行一场人机 PK。好嘞，这里是今天的10名志愿者，他们已经穿上迷彩，随时准备进入茂密的树林。首先由我来寻找他们的隐藏地点。作为户外求人高手的我，追寻猎物的踪迹当然也不在话下。怎么样？开始游戏吧！我们的实验区域为这块5万平方米的山头，10名志愿者进入实验区域，将自己隐藏起来，并且原地等待。我们先让一诺寻找，再用无人机搜寻，看看他们分别需要多长时间。半小时了，应该隐藏好了。开始追踪。这边是山南，植被更为茂密，我们应该躲在这片区域。走，9点钟方向。发现目标，出来，找到一个3号，收到。收到。你看，刚下过雨，环境对我们特别有利，泥泞的土路会留下他们的脚印，根据这个脚印我判断，他们从1点钟方向走的，继续追踪。第2个，几号？发现目标1号。第2个，收到。继续追踪。我现在占领了制高点，能够看到低处很多看不到的东西。好，在那边。6号，发现目标第3个6号。
我找了2个小时40多分钟，只找到9个。像我这样的追踪高手都没有能找到隐藏的人，所以在复杂的环境下找人是非常困难的。无人机会比我更厉害吗？再躲一次吧，好不好？我用无人机来找你们，出发！电量85%，卫星20，可以起飞。咱们怎么样用这个无人机去找志愿者？我们用这个无人机搭载这个红外热线仪就可以找到，它就是根据人的体温和周围环境的温度这个差异来找到这个。好，现在到树林上方了，但是我们好多点啊，我们就10个人，有10多个点呢。这个有一些干扰因素在里边，其他的东西呢跟这个人体的温度差不多。然后我现在降低一点，就能分辨出这些是人还是一些其他的物品。我降低一点。好，现在大概有红和黄2种颜色啊。对，这个红色的就是人，因为其他东西的温度稍微低一点，人的体温接近在红外热成像仪上边显示出来就是一个红色的。黄色的有可能是什么？就是那些树林里边那些木头啊啥之类的啊，就是被阳光照射，温度比较高。对，啊，对，红色的点就10个，那就这些明确就是我们的10个志愿者，对不对？是。好，不到5分钟全找到了啊。在警用方面的无人机呢，其实具备以下几个特点。第一个呢就是侦察，由于是专用的无人机，滞空时间会在60分钟左右，所以呢在侦察的过程中呢，相当于是在天空中有一双眼睛往下去看，比如说像集会呀、反恐的抓捕啊、收网啊，都可以用专用的无人机。第二个呢就是用于犯罪的抓捕，它通过一个探针和一个先进的定位技术，可以定位犯罪分子的一些电子信息，实施抓捕。然后第三个呢，就是说呢，在一些偏远地区缉毒用，比如说它在一些322里边种的那个罂粟啊，我们通过图片对比分析，我们可以做出来。除此之外，无人机还被广泛应用于植保领域，它可以快速高效地实现大面积农田的农药喷洒，它的作业效率是人工喷洒的50倍以上，为农户节省了大型机械和人力成本。在电力行业，无人机已经代替电力工人进行线路的勘测巡检，它可以不受地势限制，轻松起航，360度无死角对输电线路及铁塔周边的环境进行实时勘测。在环境监测领域，无人机成为了空中移动监测站，它可以检测出大气中污染物指标，绘制污染分布图，实现对环境的快速监测。还是给我准备了精心的礼物，这下倒好，人都不见了。西西，你听我解释，那个小杰他确实是给你准备了惊喜，但是他人呢？人呢？哼！哎，西西，哎，你等等我解释，西西。胖坤叔叔，哎，汤汤、皮皮、妞妞，你们3个都在呢。哎呀，好，一个一个说啊。汤汤，你先说。老师给我们布置了一个作业，是说在没有冰箱的情况下怎么样冻一个东西，可我们不知道该怎么做，所以你们就来找我。胖坤叔叔最聪明了。什么意思呀？就只有胖坤叔叔聪明吗？我达达叔叔难道就不聪明了吗？就是，难道陈正叔叔就不行吗？不行。看来啊，不拿点真本事出来是不行了。就是，看来得让你们见识见识陈正叔叔的厉害了。不是我说，你们俩跟人家小朋友较什么劲儿啊？要不然这样，我们3个大人分成3组，各自带一个小朋友，咱们分头行动，来一场制冷大 PK， 怎么样？呼他呼！
陈正和皮皮组成的陈皮组合首先展开行动。陈正在办公室的柜子里找到了一瓶冷冻喷剂。你知道吗？运动员受伤时，首先用这个东西止痛，它的瞬间喷出温度呀，可达零下30到50度，它是专业的冷却降温产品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实验。我们可以看到呀，这个温度计的度数在瞬间大幅度的下降。哇，你看，零下10度了，温度真的下降了，现在已经零下20度了。短短的不到30秒的时间，是不是特别快？这支喷剂使用完之后不会被冷冻，却可以制冷。要知道，这是因为冷冻剂里面主要含有的是甲醛、甲醇等，特别容易发生聚合反应。简单来说，就是瓶内的气体被压缩了，按下喷射按钮，喷剂就会喷射而出，冲开阻挡它的气体，而消耗自身能量可以让周围的温度降低。现在我们先测一下这杯饮料现在的温度，24度。下面我们一起用这个喷雾剂对它进行喷射，走。好，下面呢，我们测一下现在的温度，18度。这温度还不是特别低呀。哎，别着急，我还有办法。这是我准备的一个改装过后的垃圾桶，我们把这个垃圾桶盖在这个饮料上面，这样的话，我们拿这个喷雾对着这个孔进行喷，就可以保持住喷雾喷射的范围了。好，3、2、1，喷！好凉啊，这个桶1度啊！这下他们绝对超越不了我们了，耶！陈皮组的成绩非常不错，小关和妞妞搭档的组合也开始行动了。他们又将使出什么招数呢？你用这种眼神看着我干什么？你信不信我可以分分钟 KO 他们？不信。居然还不信？哼，看我的！走，妞妞，你知道沙漠里的人是怎么用低温来存储蔬菜的吗？他们呀会准备这样一大一小2个罐子。首先呢，我们要把这个大陶罐的底部均匀的铺上一层沙子，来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小陶罐放到大陶罐的里面。现在呢，我们把这一圈沙子呢浇湿。我们的小冰箱啊就快完成了。这是什么原理啊？如果太阳照射到外层的大陶罐上，促使内部湿润的沙子蒸发，从而带走内层小陶罐的热量，小陶罐的温度不就降下来了吗？首先，我们来看一看这瓶饮料，22度。我呀准备了3个小太阳，我们不用把它搬出去，在这里就可以做实验了。好了，妞妞，走，我们看出去。我们来看一看结果到底怎么样啊？降了8度哎，现在只有14度了。嘿嘿，这一次啊，我们赢了。小关和妞妞也完成了挑战，最后一组战况如何呢？鹏哥叔叔，用冰是不行的。涛涛啊，你别担心，我呢虽然是用了一点点冰块，但是呀，我能够让这个冰块产生更多的寒冷。我们把冰和盐按照2:1的比例混合放在一起。首先我们拿下冰块。
准备好盐之后呢，我们先来测量一下在常温状态下这个饮料的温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来测量一下冰块的温度。来，涛涛看好了啊，1摄氏度。可是胖坤叔叔，平常的冰块不是0摄氏度吗？这个呀，是因为咱们把这个冰块放到了这个钢制盆当中，所以呀，热量会升高。不过一会儿呢，咱们把盐放进去就会有变化了。先来把这个盐呢撒到冰块上面，把这个冰块和盐呢充分的接触在一起。好的，现在来测量一下。你看，我们现在才刚刚放进了30秒钟，这个温度已经下降到了零下8摄氏度哎。我们继续再来等一下，看看啊。好，差不多了，我们再来测试一下温度。哇，涛涛，你看，已经到零下19摄氏度了。胖哥叔叔，这到底是什么原理啊？今天呀，你胖坤叔就给你好好解释一下原理。正常状态下的时候，盐的温度本身要比冰块的温度高，但是只要一旦接触到了冰块，因为盐和冰块本身密度的原因，盐会吸收冰块的冷度，很快它就会比冰块本身更冷了。因为冰和盐接触就会发生溶解现象，所以冰一定会先液化成液态，才能让盐溶解。而这一过程需要热量，热量又必须从冰块中获得，因此冰块的温度就会下降。好的，那么接下来耐心等待一会儿。时间到了，好的，让我们来检测一下这个温度到底有没有降低。零下8摄氏度，你看涛涛，太好了，我们成功了，耶！而且啊，涛涛，我跟你说，我用的这些所有的原材料都是咱们厨房必备的，很简单，哈哈。所以这一次咱们赢定了。恭喜胖坤和涛涛胜出。我就说胖坤叔叔是最厉害的吧？哎，怎么可能一下子降温那么多呀？对呀，你不会是作弊了吧？没办法，生活的智慧。不过呀，皮皮、妞妞，你们2个呀也不要太担心，这一次呢只是一个作业。我相信呢，老师也只是想让你们了解一下降温和制冷的原理，并不是非要比个高低和胜负的。这样吧，别不开心了，胖坤叔叔带你们去吃冰淇淋怎么样？走，是不是得见者有份儿啊？我知道一个冰淇淋口味特别好吃。对，走。